刚用了半年的进口设备，今天拆掉。为什么要更换掉呢？就是为了解决一个小小的问题。看一下哈，传统的我们4轮定位仪，正常的卡具啊，大家也看到了，之前我们会卡在这个位置，这个地方是轮毂，其实是很容易伤到它。如果说轻微一磕碰，压的力度大，都会伤害到它。但是我们现在呢，叫爆胎式卡具，所以它固定呢是固定在轮胎上。像爆胎式这种卡具呢，虽然做不到我们常规级4轮定位仪不需要卡具这样的一个标准，但是啊，也不会伤害到我们的轮毂。除了解决第一个问题啊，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正常底盘出现问题啊，很少有设备会去诊断故障。那么这个呢，就在底盘诊断功能，它测量数据之后啊，就会给一个报告。那么这个车哪地方存在问题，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地方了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它会专门针对赛车，那赛车场地一般都会用这台大石板来去定位，所以说呢，它可以解决低趴的，还有改装大轮毂、大圆圈，都可以用它去解决问题。所以我们所有设备的升级啊，都最终一个目的，就是用最优的方案帮客户解决实在的问题。关注何师傅，安心用车，放心修。